小点运气吧。我打了20多年雷，我礼服被烧了，我把我们老板的项链给弄丢了，我太难了。我们主编要实力有实力，要运气有运气，还有一张天妒人怨的脸。我下个用心讲自己没有运气。那天晚上你是想弄死我啊？没有我的允许，哪里都不准去。陆世成，滚蛋！就是因为这个本事，我们运气交换了。我们两个一起摔下了山，你就比较严重了。看不见，道歉有用，我要警察干嘛？你让我把运气还给你好不好？我怎么可能让你这么平庸上天？我拜托你，我远一点。肚子饿了，帮我拿这本书，我要上厕所。我凭什么变态？你穿那种样子的才变态吧？这是我家，我想怎么怎么弄。这里现在是我的房间。你真的觉得运气很重要吗？你看我现在这个样子，再看看你自己。努力比运气重要。我不会让你伤害到他。为什么放不开他？为什么不是我们这些无辜的人来承担？放过我们家小优吧。你的出现就是个错误。从我打算要复出之后，我就不想再跟你联络。我不信。啊，你那么喜欢你，我要把你错过了10年的生日愿望都给你。把运气还给你当做生日礼物怎么样？我再不早点回来，你们孩子都有了。